Stars HK Music Chart 星级音乐榜。Hello， 大家好啊！欢迎收睇 Star HK 星级音乐榜第十期，我是主持傅卓玲 Gaga， 喺呢度好开心可以同大家一起嚟数榜。好，倒数二十位 Long D 陈海荣，十九位如果爱能飞行共奥运，十八位梦想者信仰有 Loletta、莲姐、Aaron、阿 Rock 同埋阿 Chi。十七位相爱万年李思华，十六位纳斯卡线 JW， 十五位 Never Never Nan Cora， 十四位是日运气 Oscar 冼正峰，十三位 Dead Guy Tyson Yoshi， 十二位要为今日回忆 After Class， 十一位爱情值日生 Era。 咁喺呢一度咧，我哋每一期都有挑战歌啦，咁今期咧就有三首挑战歌嘅，咁啊第一首咧就系 No Tomorrow 系钟宇全同埋 Hanik 嘅，第二首就系刚好系 Jenny， 第三首系 Eight Second Lori Talk， 咁呢首歌咧亦都好超啦，系劲歌热舞嘅，咁其实三首歌咧我都好中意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支持我哋今期呢三首歌曲啦。接住落嚟咧，我哋要倒数十首歌曲啦。第十首歌系 Call My Name Cora， 第九位系一叶传奇叶文龙，第八位系青春本我冼正峰何俊乐，第七位系灵魂伴侣姚卓菲，第六位系留一天与你喘息陈卓妍，第五位系套戏未做完何展睿，第四位系 Rebound 有 AK 同 Elton。第三位是因为你我真气梁安琪，第二位是日明画侯慧玲，咁今期的冠军歌曲就是爱是带种缺陷的美，是严明熙和胡鸿钧的歌，好恭喜你们啊，得到我们第十期的冠军歌曲。咁呢首歌我第一次听呢已经好喜欢，因为他们两个呢很有吸引力啊，好有實力的感覺啦，同埋真係配合得天衣無縫啊，確係實至名歸嘅。咁如果大家都有一啲心儀嘅歌曲，咁啊可以留言俾我哋啦，或者拍片介紹一下啦。咁啊記得 email 喺下面呢一個網址俾我哋。咁多謝你哋嘅支持啦，咁我哋下次見，拜拜。